Hello， 大家好，我是甘峰 boy， 我是甘峰哥。今天呢，我们到了这个悉尼北部一个比 entrance 还要再上的一个地方呢，叫做 Newcastle， 也就是一种很出名的一个海港的城市。这边呢有很多不同的这种海边啊，很多不同地方，我们想要来这边 relax 一下。我们等一下要去哪里？等下，今天的话呢，我们主要是去两个地方。第一个呢，就是这个 The Anzac 的 Memorial Walk， 这边是在 Google 上面是讲是非常出名的啦，很多人来这里是就是纪念，就是这以前世界大战的这以前打仗的人哦。然后第二个呢，我们是想看一下有几个不同的 beach 啊，有一个 beach 叫做 North Beach Beach。然后跟大家讲一下我们是怎么过来纽卡斯的。我们这次选择了一个很特别的旅行的方式，我们不开车，我们用火车一起过来，从那个 Central City， 就是悉尼的 Central 站 Station 搭火车一路到这里，我们只用了2.5小时的时间，两个小时半。然后给大家知道一下，我们的 fare cost 呢是6.5哦，一个人只有6.5哦。所以现在呢，我们先出发了，好，我们先去走吧，拜拜。我们现在呢在那个 Coast Express， 我们这里有 Coast 的flyby 卡的话呢，是有一个 special offer， 可以没经过这个 Coast Express 呢去拿一个 free coffee。 Yay， coffee。 Hello， 大家好，就是 我是甘峰 boy， 甘峰哥。现在呢，我们终于到了这个 Anzac Memorial Bridge， 大家看一下，走哎，哎呦！一望无际的海边呢，真的是好大好大，好美好美，蓝蓝的天，蓝蓝的水，有看甘峰哥，他在跳舞了。Let's go， Let's go， 走吧。来，我想做一个简单的这个介绍啦。这个地方呢，它是叫做这个 Anzac Memorial Bridge 或者 Anzac Memorial Walk。在巴士上看了一下，其实它是记录世界第一大战的时候，哎，澳洲牺牲了的这些兵士。它本身呢，就是在2015年的时候建造的，用了64吨的这个铁啊 ，Stainless Steel， 来建造的这个桥。Just, we're doing some YouTube video. We haven't been here before. We're from Sydney. We're from Melbourne. From Melbourne as well. Okay. All right. Nice to meet you. Putting you on YouTube. Yeah, this was my surname, and my dad was in the war, but he was in the Navy. Right. Is that how you say it? Yeah. Oh, I don't think it's all army, isn't it? That's World War One, anyway. Yeah, World War One. I was doing some research just now. They're saying they're using about like 60 tons of steel, stainless steel to build this whole thing. Yeah. Like in 2015, they did this whole thing. Yeah. And yeah, so. Pretty impressive. Impressive, yeah. I think they found so like the rust might be an issue going forward. Yeah, and then I think in Newcastle, they're famous for the steel. So yeah. I didn't know that before. Yeah. Pretty cool. Well, that's why they used to call it a dirty city, because they had the steelworks. What else did they have? All along the Hunter, because the ships had come in and taken away. Right. My grandfather worked in one of them right. for quite a long time. Yeah. And there's lots of coal mining. Like, coal mining as well. Underneath. Yeah. Right. Yeah. That's very interesting. I'll leave you to it. And I'll just go on a walk. Yeah, have a nice day. Bye. 刚才那个我遇到一个安迪港的，有两个是从苗博顿来的。他们跟我讲，他们来这边是看他们的 surname 在那里啊，那个一个 surname bay 还是什么？他们自己的祖先的。他可能是他没有那个名字在那里。把他们，我介绍，我刚才介绍一下 Newcastle 是什么东西，他们觉得很 interesting 的。是哦。Thank you, have a good one. Thank you, bye. Bye.
然后给你们刚刚好，打到了我的 chocolate ice cream。我们找一个地方坐着来吃，真的很帅。刚刚买了一个 ice cream， 现在天气有点，一开始有点冷了，我们先吃下先，然后 review 一下这个 chocolate ice cream 是什么。我们旅行的中途的小插曲，就是看着就是普通的 ice cream， soft， 然后外面放一个 chocolate， 然后点一些这个 nuts， 这样子就卖一个6块钱。看起来好不好吃啊，在这种情况下，这种就是救命的这种药丸。这里就是我们的 Novi Beach， 然后呢，我们现在要走向我们的 Novi Lighthouse， 是在那个方向，我们现在去走一下，看一下。现在我们要去介绍那个 Novi Lighthouse， 然后 Novi Lighthouse 呢是啊整个 New South Wales 里面的其中三个最知名的 Lighthouse，一个是在 Hornsby， 一个在 Macquarie。所以我们今天来的就是 Newcastle 的 Novi Lighthouse， 所以我们去看一下，它是主要是以白色为主打的哦。然后你要过去之前，我们需要走一个长江大道之路。来，我们看一下这个长江大路，在旁边呢就有这种沙滩。这边就是那个这个 Novi Beach 哦，是非常出名的一个海边。然后我们带大家去看一下，它的沙有多么的白，白白的白沙滩。喜欢在海边做瑜伽朋友们，也可以来吸收阳光日丽。韩风哥要做瑜伽，是不是很厉害做？没有水啊，我需要水，水在哪里 ？Oh no！ 水在这边。没有装到，哇！可是你看那个沙，温温的嘞，看到吗？花吗？那个沙花。花嘞，不要碰到眼睛。哇！你摸一下这个沙，张峰哥，你来。哇，很幼哎。幼噻。哦。我在哪里？我要水。沙漠看一下有仙人掌吗？我们肯定有我们的 lighthouse 哦。Let's go。OK。小学生在这里打玻璃波，来我们这里啊，来个小学生在这里打玻璃波。他没有讲是吃到好像那种 street food 这样子的，像泰国的街边这样子的 standard 啦，在澳洲 standard 来讲是蛮不错的。那比如说这个 capsicum 啦，它煮到是脆度还有它的那种软度不会过熟，不会太生，是刚刚好。所以我觉得这两个 dish 加起来的话，应该是给一个 4.2 分。Hello， 大家好，是我甘峰 boy。我现在到了这个我们的摩吊啊，这边叫做 Millway 的摩吊，想带你们看看一下这边的摩吊到底是怎么样。来，我们看看一下啊，很小间而已，就是这样子。你看完了，厕所。还不错啦，设施还是蛮齐全的。设施蛮齐全的啦。干净。就很干净了，最主要这个地方我们就住一天一晚，然后它的床呢就在这里，然后有一个小小的 microwave， 这边有一个洗手盆，那镜子在这里有点奇怪，然后有一个冰橱，冰橱有什么东西啊？有一个 clean glass， 怎么会有杯子在冰橱？给你想要吃什么的话，就出来的时候冷冷是吗？啊，就这样。然后一个小的电视机。breakfast menu 就是如果你不想出去吃饭，他们有这个 breakfast menu， 你可以 order。也不错啦，有这种什么 bacon and egg 这种东西，就是西餐了。看一下这个有什么东西？有一些
coffee， 饼干之类的东西啦，小小样的茶之类的，嗯，大概就是这样子啦。一碗这样子，差不多是125块澳币左右啦。嗯，一个晚上，大概就是这样啦。想给你们看一下那个 room tour。附近有一间叫做 The Prince of Mayweather， 对，Mayweather 是一个地方啦，一个住宅区这样子啊。附近是有一些海边啊，那我们现在去 explore 一个新的餐厅。对，然后我们就现在去看看下啦。Let's go。这个叫 Moroccan Lamb， 是16个小时腌的羊肉，有 chickpeas， 有这个 cucumber。嗯，什么味道？什么味道？超好吃！那羊肉的味道啊，又不会讲羊骚味太重，可是它最重要下的那个肉很滑很滑很滑，真的是很特别。它羊肉的那个软度啊，刚刚好，很够嫩，很够嫩的，嫩包了16个钟，应该就是这样子，这样嫩的，是像那种像扑扑啊，这个就是像那个扑嫩的那种感觉，就是这种那种，整个很 sauce 啊，很香，很整个黏起来，喝起来，让到我都可以再流口水呢。咬下去，它就直接那种可以吞下去的感觉的，很软很软的那种。是吧？好了，真的很好吃，这个真的。所以你觉得会给多少分？我给这个可能蛮高的，可能我也是因为肚子饿的关系，我给这个分大概是4.7分的。我觉得4.7分，我赞同，非常赞同。我们先吃啦。这是 garlic bread 来的，就是他们自己打的面粉。是12个小时自己打面粉弄的，应咬了。这个也是4.7分 ，oven 自己烘啊，所以你吃的它的这种香香的这种味道，它的气小下去是温温这样子 ，warm， 有一点点少哦，有香浓的这个蒜的味道 ，garlic 的味道很重，真的很好吃。它这你看它薄薄这样子哦，它里面你一吃的时候，它那种 garlic 的味道整个爆发出来。他自己打的面粉也是嫩嫩软软的，所以吃到真的是很好吃。我都用手来了，你可以看它的 cheese， 真的很好吃，其实我没有骗你。嗯，咬一下那个 cheese。嗯，我们是不是？很好喝、啊，对不对 ？cheese 也非常的香。看到那个 cheese。你看它下面这边哦，还有这个 mint 跟这个 cream。嗯、我们吃到酱肮脏了，可是真的是太好吃。哎，hello， 大家好。现在呢，我们到了这个 Newcastle 的 interchange 啦，也就是代表就是我们这个两天一夜的这个 trip 的 ending 了咯。今天要结束了，我们要回到悉尼去了，要回到现实去工作了。然后嘞，我就想做一个就总结啦，这个 trip 上面来讲，我觉得 Newcastle 本身整个 experience 来讲嘞，你觉得你最喜欢是哪一个地方？我觉得我比较喜欢就是去那个海边的这个地方，因为我觉得大海会有一种大自然的力量，会把所有的烦恼都给吸走，然后来到的时候就很放松，然后你会有那个海风啊，然后阳光啊，蓝天白云，这种感觉特别特别好。尤其是平常我们在悉尼都特别忙的时候，我就会特别想去这种大自然的地方。嗯，是了，我也是赞同啊，这个海边在这里 Newcastle 是最出名的咯，像这个 Norbis Beach 啊来讲，应该是就是很好很好的一个 beach 啊，可以放松 relax， 所以Newcastle 是 highly recommend 的啦，可是是这样子啦，就我们大概这样子就 wrap up 整个去哦。还有一个要讲的就是那个 motel 本身呢是很舒服一下啦，我120块一晚，然后我们两个睡得很舒服，我们两个
就到早上都没有什么，而且也很干净。对，这个motel非常的干净哦，然后所以想要来这里 short day 的啊，然后或者是自己出来旅行的话，都可以选择这间 motel 是蛮不错的。是，OK 吧，我们下期再见。OK， 拜拜。拜拜。